哇，打风了，又打雷闪电，过一会儿也要那个下大雨了，真是北京，哼，这是正常的这天气。哎呦，把灯关了，能看得更清楚。啊，现在好了。看着，这天气多好啊！你们都赶快来北京享受一下吧！我疯了，到时候真的疯了。我。